OK，兄弟们，战斗！为什么我们只有4块钱？我们上次不对啊，这不是美局独立的吗？新的地方新的吗？还是旧的？旧的，旧的啦。新的旧的啦，旧的啦。飘出去，旧的哦。为什么有人飘出去？哎，不对，好像是新的耶。兄弟们，兄弟们，兄弟们 ，no， 兄弟们！他在狗叫找一个人，他已经挂了。飞出去。喂，啊？乱，那个蠢蛋，他已经挂了。他掉下去了吧？怎么？蠢蛋，他应该走这里下去的吧？我看到他在那里啊。那边新东对面那个房子那走了。是鸟，好像是嘟嘟鸟，那个傻逼挂。这是嘟嘟鸟起来。这里，你可以过去吗？我太妙嘞。可以啦。为什么跑不动啊？哦，可是我们真的是要来这里吗？下去。为什么我跳不过去？居然跟我一样的死法！等一下，你死哪里啊？我的这个前面也鸟虫攻击啊！哎，你怎么飞？你怎么飞？你怎么飞？是马头这是看我啊，我会飞啊！这马头姑娘！哦！那个直升机，我是这是直升机。不然游戏还没开始，游戏就已经结束了。啊！太快了！还没有他活。哦，那小屋她是马头姑娘。为什么会有小屋啊？我不知道是 CD 多没来过。我他们开始放开。啊！好玩，还没提升。他的直升机这个鸟，哎，什么东西啊？直升机，有一只大头鸟，有没有？你先挂了，你捡！你捡了！你先被鸟鸟折磨到挂。你刚是马头姑娘。要把我当口香王在处理，我是。我一开机就掉进流沙。那你们两个怎么死呀？因为我跳不过那个桥了，我就挂了。我不要这130块啊！我不要这130块啊！傻逼！下面是流沙呀，李信元，不要走开。我感觉。你说 day left 为什么？刚我们三个都看你被那个鸟抓住了，操！我一个乱飞，操！你说 day left 哦，我知道，我开到，有一个，我开到上个记录了，对，我们先自杀一次。我开到，有一只贴在我脸上操我，来，我们说马上，自杀，我就把烧开一句。为什么要自杀？因为我开到上个记录了，我们就没有天数了。还先探索一下。那这样也行啊。就要自杀是不是？走右边。啊，开小白车。桥。我们就没有天哦。各种这边有桥，上面有桥。解锁各种莫名其妙的死。我们不可能完成任务啊！我们去看这个什么怪物。不要！你们是垃圾啊！太多人了。哎，这边有房子。你们没死大家都没死啊。身负重伤啊！我们被口交娃跳一下，可能就要爆开。我们体力在哪里？这边被锁起来了。哦，从这边 shift 是加速。我知道，看到。那现在体力是左上角那。我刚刚甚至连入口都没找到。入口在那儿，我看到了。我头上一直挂
连被口交我过来拉球八折。你个直升机是老大。对啊，我刚直接变成直升机哎。哦，是这儿啊，在我头上打。是这种的。连体， OK，马上自杀，兄弟们，你在哪里啊？在这儿啊，这儿呢。进电梯，兄弟们。哎，是那个之前那个要进僵尸洞窟那个，可以跳舞的。哎，这洞窟很难哎。反正我完成不了啊。哦，娃娃。哎，这什么声音？去找声音来源。哦，是你的机器人在狗叫，干嘛？它会吸引东西。什么鬼？我要离开你。我要吸引东西，这样我才知道这边怪物有什么。屁垫。快来啊，东西！被我吸引吧！在前面。被我吸引吧，东西！没有东西啊！这边哪？我不知道哎。我跳他的声音耶！人呢？有没有东西啊？你们在哪里？大嘴。啊？谁往下冲了？我大嘴。没有大嘴啊！你们在骗人啊！我。哦，这什么啊？这大嘴哎！你的妈！I'm gonna fuck you up, bro. I'm gonna fuck you up, bro. 我拿到武器了。这个有个超深的往下的洞哎。What the fuck？ 哎，这里有东西。什么鬼？你现在怎么死的？掉下去那个洞就嗝屁了。你怎么死的？哦，你跟我一样的，我操！拿两个东西。没有啊。你他妈的！哦，你现在还有你弟跳到这个洞里面就嗝屁了。我以为有路啊。我觉得我们应该，你够了。不会死，我们只是那个，只是血太少了。哦，你说我们从那东西掉下来了？对啊，不然我们那是什么鬼？啊？为什么东西爆了？什么爆了？屁电把你们炸死了是吗？啊？里面装了？爆炸了呀！里面装了什么？我被拼装车了。啊？里面装了什么啊？什么东西啊？你拿了什么东西？我没有拿什么，我拿屁垫，哎，还是屁垫爆开了。我觉得刚看起来像屁电爆开，可是屁电有这么大的杀伤力吗？哇！屁垫爆门，你们两个就爆了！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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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抓紧，兄弟们！ Welcome to our disciplinary process. 我漏了。操！好了，兄弟，认真，好，该认真了，该不再胡闹了。大红直接丢球嘞 ！No， 是时候展现真正的力量。 This is your very own pilot ship, where you will eat and sleep for the duration of your contract. 看有些星球要钱呢。
原因是我们去不了。我走吧。 You will want to check the instructions这感觉上面 manual 都是 assigned to your ship's computer. OK，就是 Trust you will be a great asset. 我不知道我们去哪，随便选了一个。起来肚子痛，起来就在那边。你觉得我们需要手电筒吗？手电筒每次都会吸引那个大怪物是吧？不需要，不需要。我买一支，买一支。OK， 一个，直接够。面倒くさいな。是 Mendox， 这是哪里？这旧地大方。南瓜，大南瓜，我感觉这是大南瓜哎。面倒くさいな。你直接爬上去啊！啊，我的手电筒呢？啊，我们少一个人，我手电筒呢没？有我们四干，我个，们刚买那个对讲机的，我操！相机没用啊，我们一个人死掉之后，对讲机就消失了。买对讲机，你不如把 Discord 打开。我们自己降低游戏难度，就有对讲机了。你不能作弊啊！你不能作弊啊降低！游戏难度。这里，你不能作弊啊！那做你妈！我们现在只成功一次而已，人。来，我们有一把打到第2、第3关呢。这儿吧，兄弟们。一下没体力，操他妈的！有没有他有没有花钱？他有没有花钱去让我们上课程，增进我们的体力？正值。你现在上课不如去当个兵，当个兵体力真的来。上去啊！哎，这里吗？那看起来像房子。这里有路啊！哦，我找到房子了。哎，这样，兄弟们我们往上走，怎么？ ，OK，我觉得你在骗我们。没有啊，右边是房子啊。谁摔下去了？那你够了？不是啊，不是这边啊，是这边吗？哪里？我这边可以过来。记得不要走这儿，不要走这儿，怎么能走哪里？我们走其他的斜坡。为什么你抱着肚肚啊？抱嘟嘟，你也抱着嘟嘟啊？哦，因为我累，哦，因为你也累，不要走这儿，咱别走这儿，咱们另辟蹊径。哎，这不就有楼梯了吗？现在去哪了？李先哎，听到他们声音了，这里。 ，OK，哎，这里，他过来。哦，他们应该少半条血吧？我不知道，看起来没有哎，我看起来没有红红的，好像没少血。哦，就这一般的，手电筒在谁身上？我不要推，往屏幕推挤。好黑哦！李先，手电筒。等一下啊，电脑城，不要关门！你他妈的又还封锁？他们往右。电脑城，哦，赚钱。还有吗？没有，我赚到一根大的，没有，越界没有东西。被他们那个轰打。我就放在门口，把它放在门口。这什么？Oh my god！ Oh my fucking god！ 兄弟们，李健，好像有人遭遇不测了。他们还活着吗？我们赚这个就好，我们没有必要赚其他的。走了。记得的。我逃出来了一次，还有2只啊，有一只大嘴跟一个绷带人呐，我日！干那个绷带人新怪，我没看过绷带人呢。太可怕了。那个绷带人怎么鬼？那个人直接站在那个门口啊，还是那企鹅裂开？不是，那是新怪，那绷带人。廖启德死了。我头也不回。
我一看到他就绕跑。什么够啊？那前最后的惨叫声那是什么啊？那是什么？看我第一眼看到是那个风袋人，没有看到大嘴，大嘴直接爬过来。这是什么？什么声音？什么？快跑！这溜溜球，溜溜球，溜溜球。我在努力了，不能待啊，这里不能待啊。怪怪的。那是快走！游戏开始即结束，我操！快跑啊！呀，盯着他，直接所有资产的东西都保住了。OK， 完美的一天。我这是什么东西啊？怎么我们进去10秒就出来了？完美的一天。我们找路找了2分钟，啊进去30秒被为什么这些怪这么快就出来了？屎被炸出来，哎，怎么活了？我已经船上了。对啊，啊！你刚看到那个，我还不跑？我当然是我没有你没看我秀他吗？没有啊，你活了？你刚活了？我刚活了，你要抛弃我？你活了？你活了？你要谁能救你？我告诉你，没有，我刚才在电脑上就关起来了，然后他一开门马上冲下，然后我跑另外一边。不是有2只吗？有一只绷带人呢。刚没有，是没死哦绷带人追，绷带人超级快，然后大的，我以为里面大的怪物仔了。我们直接绕跑了。直接待在里面。啊，赚钱！不在胡闹。记得直接消只要拿失。东西都会发逼。对啊，你觉得我们会有种留下来确认你的死活吗？要再撑一下，你就算死，我们也带不走你了。要再撑一下，我刚才快到那个船了。我们直接绕跑。兄弟们，这儿！兄弟们，这儿！兄弟们这儿！这儿哪里？他马上走下面那边。骑到这里。啊？ Come on, bro. OK， 开始赚钱。哎，有点过分了！哎，等我一下，我抢个电话。哦，我以为跑到外面就有怪物了。记得。你是傻逼吗？我爬上来了，我不相信你。 OK， 我一感受到我沉，我马上往上拉就。Going, bro。他们速通。我没有光啊，我眼前无光。我眼前无光啊，弟兄！哎，李现这儿。我听到。这里。我需要宝物。这个路口。这个路口有机枪。机枪？没有，那是地雷，不是机枪，地雷。哦，是啊，那是地雷才有频率的。机枪会有那个火花，然后你就嗝屁了。我们需要找到那个电池啊，电池最赚。哦，不然这里我找到地雷了，兄弟。这里有那个有新天地。机枪，后面有机枪。钥匙哎。鱼。好棒！我找到钥匙了。时钟。这里没有可以拿的东西。电脑城。哎呦，为什么？铁板。去你妈！这边好疯狂。Lock， 不然 Lock。哪里 lock？ 这里。Fuck are you？ 这里。哦，神器！
哦，那个根本打不赢刚才那只怪物了。我觉得可以，如果我们尝试的话。大可以，哎，我没有 luck 啊。前面有东西在亮，这里有地雷。这里有地雷。没有值钱的东西吗？我没有看到什么特别值钱的东西。哎，有地雷。来，能把它拿起来然后丢掉，可以拿起来吗？记得。我记得你现在直接不用拿起来然后自爆，就是过一段时间才自爆。E 一下，然后再 G 一下，不行吗？不行啊，不行啊！绕开。哦，把布哎！我手已经满了，我要把布。我觉得在吸引东西。我也觉得。What the fuck 啊！啊？后面是紧急出口。什么？他怎么了？什么？为什么这边吸起来都是飞机杯？什么？啊？为什么在这边吸起来啊？你俩一些。他这边吸起来。我不知道出去吗？还是什么？傻笑。走了，没有东西啊！我满了。这是太小了、啊。他没当飞机杯的。他变成飞机杯了。老人在旁边一直哦。哦，这里。那个，你刚他每被压一下就哦一下。对啊。你好，你们在哪里？要往右边跳了。电脑好神奇。这什么声音？快！哎！有一条死忠快把我打！有一条死忠出来把我打死啊！什么鬼？我们观察你被当飞机杯太久了。我们之前的东西全部飞走了呀！我跟上没有哦。我怎么打飞你们的东西啊？不然那个东西全部在我身上，我那个喇叭跟那个那你这一个强大，他只带回一只白痴鱼而已。50块跟3有啊，我这很够啊，走了。够吗？那还要扣税吗？我觉得要不回来了。我们找130就好了。哎，姐，他在过去死掉，这些东西都不会生。太白痴了！你知道我过去，我在看那个红点点是什么？夹起来到飞机。大虫吃掉了。现在直接被一坨屎给干掉。我刚才想这个声音怎么怪怪的，然后我已经切到别的画面了。你们两个要被大虫那个虫子吗？那看起来像一坨屎。你们可被虫子吃。我们现在147块，我们可以再赚更多钱。我们赚更多钱一点，下一把可以买东西。我还在问这是什么小哎。我们赚多点钱，下一把我们可以去需要钱的星球。我们这把赚个上百上千块。啊，你太蠢了，轻松解决。冲啊！同学们够。还是同一个星球。没换啊，下一局再换。我要尽可能搜刮。我都没有电池啊，电池个80，电池超贵。哎，我身上的道具都没了。干吧。大小。我刚听到后面有咔啦咔的声音。你在活着吗？我女妈。
我是看到别人的故事，我只能跟你说，开局少一个也不是新鲜事。一只有一个也不是新鲜事。我没有手电筒，我没好像我跟走，没走一走会找到这个，会找到这个紧急出口。地雷，有没有什么其他可以开吗？那个门？可以。往前对不对？他们人呢？哦，还在。我不知道。我来喽我，岔路了，好黑啊！选一边，选一边。这儿这里过。 ，OK，旅途结束。我操！真的我绕另外一条路。从这边走到，我发现了钥匙。这儿，好暗哦。地雷，兄弟们，兄弟们，我找到出口了。那个水管，我找到出口了，这边出口，那边就是出口。这边有黑色水管当空播。哎，我看电脑，我看电脑城了，兄弟们，来来，冲啊！电脑城通常代表美好。这电脑城手还小了没有很美好，并不是很美好，是吧？怪物差不多要出来了，各位。哎，这我们家哎，哎，就换一边吧，差不多有怪物要冲出来了。没事，我解决要。不会吧？ OK，报警结束。啊，我的神器还没用到哎，我还有什么？你的生气是什么？我刚刚的那个板子一下都没敲到。又来电脑城了。你可以敲那坨屎啊，可以敲那坨屎。往哪儿啊？我们哪儿来的？我这儿。这里，我这里。你谁？在哪里？你们这边，前面。哦是弯齿轮呢？是大齿轮呢。 ，Wonderland。我手满了。哦，我找到打波了。没东西。没东西啊。操。这边有东西吗？我们要穷死了。没了。继续往前，不能就这样回家。我不甘心。往这儿。这边亮。往我到处那个地雷声。我有2把钥匙。没东西。那什么声音？有没有什么声音？怎么后面亮？是我们来的地方吗？哎，你们刚刚有经过这里吗？我不知道哎。没有。 OK， 冒险结束。冒险结束了。这边有太穷了吧！我你妈的！不要再吵了。它值钱啊！只要它值钱的，就是我们的好朋友。这有啥我？们到处都是地雷啊！它都是随机生的呀。哎，隔壁有齿轮。我们过不去。这是我们刚刚来的地方吗？不，我们没来。这里看前面。来一个。这里面怪堵住就是死3个。往这儿看看，往这儿看看。其他的走了。你们在哪里？楼上。好干！哎，地雷。不要！没东西啊。那边哇哇有点吵啊。它值钱，没办法，必须带着。你快走！冒险结束。我操！ Motherfucker！ 不能把这里。哎。怎么办呢？有地雷，没事，有地雷。哎，这边有门，先卡一下这里。先在这边躲一下。哎，过来！为什么他不会踩到地雷？哇，fuck you！快跑！趁现在跑！快跑！干嘛？干！slow，不要下来，这里 slow。
哦，他可以吗？他可以吗？他跑不掉吗？我太慢了，我要拿相机圈着。他连无视，操！这他妈的什么？这里什么都没有，只有怪物。他地雷没有用哦，我刚操，那地雷为什么只会攻击我们呢？我操！电动怪这种可以当把夫。是那个小机器人在搞。这机器人拿就要赶快跑了，主任，拿就要跑了呀！它会吸引东西。你确定是机器人的问题吗？我觉得是。你刚刚拿2把机器人，2把都冲出来2只怪，你觉得是什么问题呢？你第一把拿机器人冲出一个绷带，有一个大嘴。刚那个冲到我脸 OK， confirm 然后地雷在自爆。哎，我们的东西呢？哦，难道每一把都需要有人活下来才可以？没有吧？我记得之前不用啊。我们只能吃大。我们的东西呢？啊，被大嘴吃掉了。怎么会？我们不是有100多块？完了，每把都需要有人活着吗？什么？有人下去了，有人下去了。反正我们也没东西卖。我迎接我们的只有死亡。哎，去那个下面那个路。他被吃掉了。fuck me bitch！ 为什么没有东西？干需要每把都有人活着哦。我不知道啊。是我龟。别直接伸下去，爬下去。干，我们之前都有人活着吗？为什么之前东西都保留？这里没有东西就没有。是吗？我们见到怎么可能？我们一直狂死吗？我怎么可能一直活着？我记得是会在的啊。啊！活着。我脚滑了。你还活着吗？我还活着。但我没有。我操！为什么这掉下去就死了？这是快乐的一生啊，混蛋！游戏一开始就直接掉下去。没想法，没东西。这是充实的一生。黑暗。